月梅，广东宏远小将扮演中国男篮救世主，球迷意见连阻碍中国男篮进步。是的，没错，说的就是胡明轩。8月15日在斯坦科维奇洲际杯第二天比赛中，中国男篮蓝队通过加时以87-84险胜芬兰队，加时赛扮演关键先生的是广东宏远小将胡明轩。对此，广东媒体经报深圳对广东宏远队的球员进行了表扬评论。报道指出，加时赛终于得豪和对手争抢时，被对手摔倒在地，队友周鹏为他出头，最终犯满五次被罚出场外。这时候扮演中国男篮救世主角色的是广东宏远小将胡明轩，他先是急速突到前场造成对手犯规，然后闲庭信步扳两罚两中，紧接着他借队友传球外围命中一记后撤步高难度三分球，帮助中国男篮蓝队提前锁定胜局。报道还提到，这次中国男篮蓝队一共有周鹏、任骏飞、胡明轩、周战东四位球员，虽然易建联缺阵，但仍然有小将站出来拯救了全队。胡明轩能够在如此重要时刻站出来命中关键球，无疑对他信心的提升大有帮助。对此有球迷评论，到场时间最多的几个就是广东这几个，他们不得分让观众得分啊，杜峰带的私货太多，帮广东队练兵也不用这么明显吧，赶快下去吧，要不就得把广东青年队的都招进来了。有易建联在，小伙子们习惯的给易建联当搬运工，习惯了给易建联传球，易建联下场的三五分钟，你就想他们改变习惯可能吗？只要易建联不在，小伙子们能进行展现自我，你就会发现原来中国男篮有的是人，易建联才是真正阻碍男篮进步的病根。我是广东球迷，媒体别吹牛逼，好好打，把 CBA 冠军拿了先，保持低调，没有常胜将军，偶尔发挥好，偶尔发挥不好。就像任骏飞前阵子发挥好，昨天关键时刻发球失误。